不为自己，只为他人，说明你内心的意识当中已经有戒道。大家知道什么叫戒道吗？戒就是戒律的戒，道就是佛道。一个人想成就佛，必须要守戒。当你自己克制自己的私欲，去帮助别人的时候，你就拥有了戒道。我们在做人当中，在生活当中，很多人私心杂念太多，每一天有很多的要求啊，妄想啊，杂念啊，我这个要，我那个也要。像这种妄念，你根本就控制不住你的起心动念。大家知道什么叫起心吗？人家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你心一动，这叫起心。什么叫念头吗？看到好吃的了，好的东西了，我想要了，那么念头就出来了。我对这件事情不理解了，念头出来了。所以当一个人起心动念的时候，其实你已经在用因果做自己的行为了。所以因果非常的严厉啊，因果它是一个啊，我们说挥之不去的阴影，挥之不去的啊。所以没有清净心，你一定会造因结果啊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人总是讲，哎，这结果怎么样啊？结果嘛，你自己最清楚啦。你今天偷东西了，结果嘛就是被人家抓住了呀。你今天讲坏话了，结果嘛就被人家骂了呀，对不对啊？结就是结成的硕果，如果你结善，那么就有善果；你清净了，就有清净果。你今天圆融了，有圆融果，所以你真正的守戒，你就得了一个戒果啊，戒果。所以这个人守戒守得好的人，经常人家会啊对他讲：“哎呀，你这个人守戒守得好，哎呦，你怎么，哎呀，你怎么不生气的？那你怎么能够放得下的？哎呀，你怎么什么事情都想得清楚啊？”啊，你都能放得下，你一定不生气。这个人心中很明白，因为今天是今天，明天是明天。这个人很有智慧啊。今天跟明天一样吗？不一样。啊，明天跟下个礼拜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下个礼拜跟下个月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下个月跟明年一样吗？又不一样。一切都在动的当中。所以叫无常当中，所以我们人傻就是傻在想不通，拼命的往里边去钻，拼命的去想，起心动念，每天在犯戒之中啊！你们说你们哪一天不犯戒的？你就是开个车，看见这个女孩子好看一点，你多看了一眼，犯戒。你今天看见一个帅哥，你多看一眼，犯戒。你今天是学佛人，你觉得我应该多拿一点，犯戒。一切啊，都是你起心动念引起的。好，今天呢，白话佛法呢，就跟大家讲到这里啊。师父有机会给大家做更多的开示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好好学佛，如如不动。